我是被卷起来的那个。开一层啊？不用好了，那就好了。你也太晚出门了吧？哎，这是双半年。后面走到哪？你不要拍，没有办法拍得到。放心好，你看我们都要分吧。刚好遇到一家也比较可以看，只有几个人。哦。没有他们爸妈都在。刚刚还说怎么就是那一个。然后我刚才。现在还有2罐酒。拿下来，拿出来，真的，拿出来，真的好，一定要拿出来的，太好了。我现在还要没有，其实等下看一下夜到那边传过来的教室。倒数了。然后那个过后的时候，整个台北都在叫。错了。好虚假。别讲话。什么时候来的？不要太激动了。哎，你不要把我倒数了，倒数了。
唯一的那边是那边啊，我们现在看到的是旁边而已，知道吗？他现在在旁边。什么意思？我们现在好像在往就是这种他就紧绕着那个101。对。哦，这出来了。好漂亮哦！现在好像后退。哦，对，在另外一边，在名字上去。不理看花。有没有他报上的这个样子？这是飞机吗？飞球飞出来的那个。气球。气球飞出来的那个。如果有台风会不会比较好一点？有台风真的会比较好吗？那我们会不会被吹下去？对。啊。可能每个人要换台。哦，他好像不正常了，他不是没有了。你怎么知道没有了？没有了。是 R 爱心之一。对。通过 R 爱心。爽。啊。就是那个，有人10分钟了，这样好。谁在讲话了？后面有机票是谁？西的，等下搞不好还有一架飞机撞上。